2年中，2年中。好，那个各位美丽华会员，就是大家手上有这个嘛，有些人手上有这个劳动者战歌嘛，好，那我觉得待会的话，我们就一起来唱，好，我们就来唱给资方听说，我们就是要争取年终，在这样说公司有获利之下，我们公司就要把利益分配给我们各位的基层的会员，好，那我们来练习一下唱劳动者战歌。全国的劳动者啊，勇敢地站出来，为了我们的权益，不怕任何牺牲，反剥削，真平等，我的同志们，为了明天的胜利，时时战斗到底，上上。好，那我们再喊一下口号，我们待会记者会就正式开始。好，反外包，反外包，真年终，真年终，反外包，反外包，真年终，真年终。时间也到了10:30了，好，那各位记者、媒体朋友，大家好，哦，那我们是桃园市产业总工会与美丽华企业工会。那为什么我们今天会选择来到劳动部前面召开这场记者会呢？哦，那是因为说目前工会跟公司有针对说今年初公司它不顾民国107年的罢工时所签订的团体协约的协议，也就是说，外包时需要跟工会来协商这一块，哦，好，我们就来这边召开一个记者会。那主要是提出两项的诉求，第一点呢，就是说我们呼吁劳动部以及政府的相关的机关，哦，你面对到你鼓励工会跟事业单位、民间的企业单位，哦，我们双方来签订团体协约，但是呢，团体协约他要重视的，并不是说我针对团协我发了多少钱出去，我团协签了多少的案件。好，我们应该要更实际的来看到说资方有没有来落实跟工会所签订的团体协约的内容。好，显见现在的美丽华资方，好，他就不顾说当时民国107年1月30日所签订的协议。好，那第二点呢，我们要在这里要向美丽华的资方呼吁说，好，今年大家也知道是新冠肺炎非常严重的一年，好，所以许多的产业都受到了影响，那唯独是国内的旅游还有观光相关的产业，包含了高尔夫球场，哦，其实是相较于往年是赚钱的状况，哦，所以我们要呼吁资方说，哦，也应该要比照说107年1月30日签订团协的内容，哦，如果今年公司，哦，其实今年公司确定是有很大量的收益，哦，那应该就要跟我们的基层来协商，哦，不要重蹈说过去的覆辙，哦，那其实美丽华工会呢，哦，过去成立以来便争取了许多的权益，包含了加班费的追讨，哦，其实也成为公司的眼中钉啦，所以公司呢，他们也在民国107年1月份就发公告要大量解雇工会的会员，哦，所以美丽华工会这边呢，他们也决定就依循劳资争议处理法，哦，进行所谓的争议行为，也是罢工的行动，哦，那也是在展开了罢工了12天之后，哦，资方也去迫使一些工会的压力，来跟工会我们就劳资争议处理法进行了协商，哦，所以我们在1月30日的话，也在新北市政府的见证之下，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看板，哦，我们这边都有写得非常明确了，哦，我们的新闻稿背面也有当时我们的罢工的协议，哦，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罢工协议的第一跟第二条，就是有关说，如果你的公司，如果你要使用外包人员，要启动一些专案工程的话，应该都要跟工会来展开实质的协商，哦，而不是像今年的情况一样。今年的情况是什么呢？今年就是公司他在3月份的时候找了外包厂商进来进去球场工作，哦，就其实这样也严重了违背了说当时所签订的有关于第一跟第二条的协议，哦。
那也是影响了我们会员的工作权的部分。好，那第二点呢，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到说，好，当时的罢工协议我们也有提到说，甲方应该要在如果营业年度有结余的话，他其实就要优先分给基层的员工年终奖金以及调薪等等的事项。但显然近几年工会不断的，美丽华工会不断的都是这样资方说，我们应该都要去依循说当初我们在民国107年1月份所签订的罢工协议。过去美丽华工会两三年来都不断的呼吁资方要落实这样的协议，来跟工会进行实质有关于年终奖金调薪的协商。但是我们非常遗憾的可以看见说，美丽华公司呢，他都不愿意跟工会来进行协议，其实也违背了当初所签订的这个协议的内容。那我们在这里也是呼吁说，劳动部你能实际上提出更积极的作为，来保障说工会跟公司在签工会跟公司我们在签订时应该要更落实当初团体协约的内容。好，那我接下来就请一下那个美丽华工会的理事长黄文正来为大家发言。各位媒体哦，学生朋友哦，大家好，还有一些前辈，那个公益的前辈，现在支援我们的友会们，还有我们庄理事长，大家好哈，我是美丽华企业工会理事长哦。我们自从107年罢工以后，我们跟公司签的这个协议书，他竟然在今年3月17号派那个外包人员就进场工作，会议啊，本会协商啊，那根本不理会本会啦，本会员啦，工会啊的存在啊，是啊，这份协商那协议书啊，好像废纸一张啊，直到我们3月底已经送了调解，他才赶着在4月9号来找我们协商。人已经被你们杀了，来到高雄上有必要吗？对，我希望啊，我们财政委员，我们现在要开大会啊，财政委员啊，能啊替我们工会啊主持一个公道，还我们工会一个公道，而且要呼吁我们资方啊，因为今年是疫情的关系啊，我们车长生意特别好，每天都特满，不要说每天都跟我们说公司亏钱，没有赚钱，没有年终了，自从啊。还没有工会成立以前，每年都有年终，他说每年都亏钱，都一个月至两个月的年终。自从工会成立以后，前两年连一块钱都不给。今年大家有这么每天都在客门的说，他在说不给我们年终，有道理吗？没有。对大家说，那有道理吗？没有。我们是一样啊，财政人啊。给我们，还我们一下公道，大家说好不好？好。我们喊一下口号：还外包，返外包，正年终，正年终。好，谢谢各位。好，我们谢谢黄文正理事长的发言哈。那其实刚刚理事长他就有提到了，其实当初呢，美丽华的外包厂商四方，他其实在3月17号，就已经进入了球场工作了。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公司都没有事前跟工会来进行实质的协商，包含协商说我的施作范围、我的施作人数会影响到的期程等等的评估。我们美丽华的公司都没有做到这一点，这也是非常的荒谬。好，那但是呢，就在工会他们送出劳资争议调解申请的时候，公司呢也紧接在4月初才来找工会来协商。跟你讲，这就是所谓的亡羊补牢。我都已经实施了到一半了，我派遣我的外包人力都已经进来了，然后当我工会在提出争议的时候，公司才说来召开协商会议，那这也是摆明了说我先射箭再画靶，这也是严重的影响到当初的协议的第一跟第二项，你就要因为说哪些工程、哪些施作的范围，而且呢。跟各位报告，四方他所进驻的外包人力，他其实的工作内容都是过去美丽华常务人员他们有施作过的工作内容，也就是说他们的业务性质是高度重叠的。好，那其实再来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其实在当初民国107年的时候，
哦，他们也是针对说工会会员被公司恶意的解雇，哦，所以也是引起了说后续的罢工的争议行为，哦，所以当时劳资双方我们也合议说，我们就代说，哦，我的裁决委员会对于这些被解雇的会员是否是影响工会的运作不当劳动行为的话，如果确认属实的话，那工会的会员就应该要去复职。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这里也是给予裁决委员会高度的肯定，说他们在民国107年的第五号案做出了合乎我们劳工我们的权益的判决。那我们在这里是希望说，好，今天一样是美丽华，我们也是询问大会，好，也是希望说今天询问大会上，我们的裁决委员能秉持着107年五号案的精神来审视这个案件，好，因为这个案件对于我们工会的团结权，还有我们政府去推动说你要团体协约、团体协商的这一块，影响是非常的重的。好，那我接下来请到那个华航工会的朱美雪来为我们发言。大家好，我是华航工会朱美雪。107年美丽华工会发动罢工的当时，我是有到现场。我们也很感谢政府当年协助在裁决会里面协助了我们美丽华工会，在取得了罢工的一个成果。那也同时的签了一个团体协约。可是我们的政府很奇怪。所有的劳工朋友都是相对于事业单位来讲是一个弱者。我们都知道，我们劳动部都希望企业能跟工会能签团体协约，所以在政府劳动部在辅导工会入场辅导工会协商的一个课程上面，都希望我们劳资双方要诚信协商。我相信绝大多数的台湾的劳工朋友以及工会朋友都会秉持政府的一个政策，就是我跟事业单位诚信协商，我也会诚信的来执行我们所签订的团体协约。可是这些年来，我们看到一直不断的有劳资争议的问题，是我们劳工朋友、我们的工会破坏了团体协约，还是我们的事业单位破坏了团体协约？资方。多数都是资方破坏了团体协约。那我们劳动部呢，这些年一直在推动企业跟工会签订团体协约，但是如果你只是为了表面上的签订团体协约，并没办法实质的照顾弱势的劳工朋友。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劳动部要秉持照顾劳工朋友的精神，好好的去审视我们的团体协约以及工会的相关法令，甚至我们希望我们的政府机关能让那些打压劳工、欺负劳工朋友的恶职的企业主能入刑罚，好不好？好。我们回想2016年，也就是民国105年，华航空员罢工之后，他们所签订的协约多数都已经履行，而且也因为团体协约照顾了所有华航的员工，不管是当时空服员争取到的空服的条件，之后以及之后华航照顾所有的员工，虽然成本增加很多，但是这几年除了今年疫情之外，这几年因为劳动条件的改善，让我们所有的华航的同仁很努力的为公司拼命的一个工作，然后让我们的营业额屡创新高。这就是我们资方照顾劳方，劳方体系资方的辛苦，我们一起大家来努力所造成的成果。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政府秉持一个照顾劳工的朋友，然后能有劳劳相挺以及劳资和谐的一个好的现象，让我们台湾的社会会越来越好。以上是我们希望劳动部能听到我们劳工朋友呐喊的声音，谢谢大家，谢谢。好，那我们来喊个口号：反外包，反外包，三年中，三年中，反外包。反外包，真廉租，真廉租。好，大家各位美丽华的会员，我就问大家一个问题：今年球场有没有赚钱？有。那是不是就要把年终分配给工会？对。好，那其实呢，
大家都知道，最近的高尔夫球产业就是不断的赚钱的状况。这些场务的会员，他们辛辛苦苦工作一整年度，不论是刮风下雨，他们就是在球场上维护草皮，维护国力，维护赛道。就是因为这些场务人员以及说基层劳工辛勤的工作，美丽华公司它才可以有更好的服务品质，来服务各位基础的客人，然后收取相关的费用，也就是希望说公司能在今年这样公司有获利的情况之下，应该要跟工会尽速的进行说实质的协商，就当时的罢工协议所讲的，对于调薪、对于年终这一块进行实质的协商。好，那接下来我们请到那个桃子产总理事长庄福凯来为大家发言。好，那个我是桃园市产业总工会理事长庄福凯，今天啊特别来声援我们的会员工会美丽华企业工会啊，对于这个资方违反团体协议，然后相关的一些劳动权益的争取啊，我觉得啊，政府啊，不管站在什么角度啊，他一直鼓励我们的企业跟我们的工会签订团体协议，甚至啊，签完团体协议还有依你团体协议的那个内容还给予不同的奖金，但是啊，我觉得政府只是做表面做个数据啊，说你看我都一直鼓励企业跟工会签团体协议，但是当企业违反公司违反团体协议的时候，我们的劳动部却是袖手旁观，从来没有说讲一句话说你企业不对，都是要经过劳工很辛苦的跟我们的公司跟我们的资方一直的反映，一直的争取，一直的抗争。那再请问一下，签这个团体协议有什么意义？明明我们这个美丽华企业工会就跟我们的资方签有团体协议，反外包，甚至有一些违反了有一些相关的处罚的内容，可是呢，他的资方却只把那个包商引进来，毫无没有跟工会协商的意思，明明这个光明正大，这个明明白白的违反团体协议，请问这个时候我们的劳动部，你是要袖手旁观吗？还是要适时的监督我们的资方，请资方来遵守跟工会签的团体协议实质的内容？再来讲，因为武汉肺炎的影响，把他高尔夫球的生意特别好，因为很多人都不去，没办法去国外打球，所以就在国内打球。以往都有年终奖金，工会成立头就没有。那这个生意这么好的时候，天天客满的时候，公司大赚钱的时候，请问一下，你是不是依照团体协议来拨一些奖金给我们的辛苦的劳工？如果这一点都做不的话，那团体协议签下去有什么意义？如果我们的资方根本就是不重视团体，不遵守团体协议协定，请问劳动部，你要袖手旁观吗？你要眼睁睁看我们的劳工都要自己很辛苦的去争取吗？去战斗吗？啊，所以这边哦，特别呼吁我们劳动部，我们的裁检委员会正视团体协议签的法律的一个明确性，它的执行怎么样？不能只说穿你鞋，签了穿你鞋，你就袖手旁观，从来就不管了。那我们特别啊，真的要再三的呼吁劳动部重视这个问题。那我们就来呼个口号，来反外包，反外包，正年终，正年终，反外包，反外包，正年终，正年终，反外包，反外包，正年终，正年终。好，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庄福凯理事长的发言哈。刚刚理事长也提到了说，其实过去以来，劳动部以及说我们的政府单位，他都不断的去推动事业单位跟工会签订团体协约协商。但是我们这里就要更进一步的呼吁劳动部，当你们要去拼所谓的团协的数量的时候，那请务必更详细的重视说，每个工会跟公司签订的内容，以及说事业单位是否有遵照你的协议的内容来执行，这才是对于我们劳工而言最重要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而非只是说我今年又签成了几项的团协，我今年又发了多少团协奖金出去，我们应该要更实际的去在意说我们工会以及说工人在劳动现场，以及说在劳资协商的过程当中面临到的是怎样的处境，那我们再喊个口号，
团协不止拼数量，团协不止拼数量，捍卫罢工成果，捍卫罢工成果，劳动部别袖手，劳动部别袖手，团协不止拼数量，团协不止拼数量，捍卫罢工成果，捍卫罢工成果，劳动部别袖手，劳动部别袖手。那最后呢，我们那个梅丽华工会会有我们一起来唱那个劳动者战歌，哈，劳动者战歌呢，其实是当初我们在民国107年罢工的时候，大家几乎每天都有唱嘛，哈，那我觉得在这时候，我们也是要拿出我们工会的魄力，让劳动部以及说我们梅丽华的公司知道说，你就务必要履行说当初107年罢工的协议，那尽速的跟工会来进行说我的年终以及调薪的实质协商。好，好，那我们来唱个两遍。好，全国的劳动者啊，勇敢地站出来，为了我们的权利，不怕任何牺牲，反剥削，争平等。我的同志们，为了明天的胜利，誓死战斗到底，上上！全国的劳动者啊，勇敢地站出来，为了我们的权利，不怕任何牺牲，反剥削，真平等，我的同志们，为了明天的胜利，誓死奋斗到底，上上！好，我和梅丽华工会，大家很加油！好，梅丽华工会加油！梅丽华工会加油！梅丽华工会加油！工会工会工会加油加油加油！好，那我们今天的记者会我们就到此告一个段落。那我们今天下午3点是我们的裁决的询问的大会，好，下午3点，那我们也请说各位持续的关注这个裁决的状况。好，谢谢大家。